天要来讲《心灵小要理》的第25问。然后我念问的部分，请会众念答的部分。基督怎样执行祭司的职分？基督执行祭司的职分，在于将自己一次献上为祭，以满足人对神公义的规劝，使我们与神和好，并持续不断为我们代求。请主办弟兄。大家早安。好。那今天先来帮大家复习一下我们上礼拜所谈到的。我们上礼拜谈到基督耶稣的先知的职分。那我们在上一次的时候谈到说，我们要怎么样去看待耶稣基督他作为先知的这个职分。我们讲到说，要从耶稣基督他作为一个永恒的道来看待他在世上的，包含了他道成了肉身，以及他道成了文字，就是圣经的这个部分，来解释他的作为以及圣灵的工作。那我们今天要看耶稣基督的第二个职分，就是祭司的这个职分。那我们认识耶稣基督祭司的这个职分呢，是要让我们在更进一步的来看清楚耶稣基督所成就的这个救恩，那在罪人的身上是怎么样去呈现。因为我们一般大部分对于救恩的认识，比较多是局限在于说，我该如何得救。我们脑袋里想就是我该怎么样，我该怎么办？那大部分的回答就是说，那我要有信心。而今天的要理问答，试图想要用另外一个角度来让大家看，就是我要把重点放在不是在于说我该如何得救，我要放在重点是在于从职分的角度来看，是祭司耶稣基督他怎样救我。所以当我们用耶稣基督怎么样救我的这个角度来看的时候，我们才能够比较正确的把信心摆在一个正确的一个位置上。因为信心，所谓的信心，它不是一种自信。因为很多人会引用希伯来书11章1节说到，信就是所望之事的实底，是未见之事的确据。那有些人会把透过这段经文呢，会认为说信心是什么？信心就是一种把握，一种自信。那是对什么？是对一个自己都还没有看到的事情。可是呢，基督耶稣的祭司的职分要告诉我们的是，我们能够与神和好的一个关键是在于，基督将自己一次献上，作为罪人和献上为祭啊。那我们应该看重的是在于他一次献上的这个部分。那我刚刚讲到说，信心，虽然今天我们不是要看重信心，为什么会这样讲？我用一个我自己想的比喻，就是今天应该说每周日的时候，义军都会为我们预备水嘛。那今天当我说我要喝水的时候，我要怎么样才能够喝到？我要喝到这个水的条件是什么？倒水是一种，那还有一种呢？义军来喂我喝也可以。这些事实上，我讲这两个，它都不是一个先决条件，它只是方法。真正我要有水喝的重点是义军要去装水。我要表达是说，今天从救恩的角度来说啦，今天我要能够得救的重点不在于说我有信心，而是上帝为我预备这个救恩。那当然我这样说法就是，因为上帝所设立这个救恩的方式，不是只有透过信心，还有一种方法，就是我自己去成就这个救恩。对，我去成就救恩，就是我的行为像耶稣基督一样，完全没有任何过犯，那么我也可以得到这个救恩。这是一种管道，就是我靠我的行为作为管道。那我还有一种管道，就是耶稣基督为我预备了救恩，那我用信心去接受，这是另外一种管道。所以我要表达是说，信心它只是作为一个承接救恩的管道，它本身是没有任何功劳。真正重要的是在于耶稣基督作为祭司所成就的工作，因为他已经预备好了一个东西在那里，而我只是要拿着杯子去盛水就好。所以我刚刚用喝水的例子来说明是，
今天我要能够有水喝，重点是在于有水，而不是在于我有被子，或者是有人来喂我，这不是重点。如果里面没有水，他还喂我，没有用，还是没水。所以今天要讲的就是我们一般会把重点放在信心，而今天是要反过来看，是在耶稣基督所为我成就的救恩，因为这个才是真正有价值的，信心本身是没有价值。所以从今天的第一个勾勾来看到说，我们对耶稣基督祭司这个职分可能会有的误解有两种。第一种是在于说，我们把救赎的这个果效是取决于说那个人当下的信心，就是一个人今天有没有得救，我们是看他现在有没有信心。那这样子的话，当我们用这种角度来看的话，会有一个问题。如果我们是用那个人当下有没有信心来看的时候，那他假设他现在有信心 ，OK， 那我们就会说他得到救赎。结果后来他又失去信心，那他又失去救赎。后来他又有信心，他又得到救赎，然后就是 repeat 这样的一个过程。可是当我们把眼睛放在耶稣基督所成就的事情上的时候，他是怎么样做？他是一次线上，永远有效。可是当我们把眼睛放在人当下的信心的时候，会变成多次线上，只是不符合耶稣基督所做成的那个救恩。那另外一种的误解是，我们会认为，通常改革中的人会有这样说嘛？他会说，因为我们会说一次线上永远有效，所以很多批判改革中的人就会说，哦，改革中的想法就是一次得救，永远得救。可是我把英文列上来，就是一旦得救了，那就是他是永远得救的。我们要怎么样去正确理解这个经文？这个教义，我一开始我写到说，他们怎么去理解，就是非改革中人怎么去理解说改革中所说的一次得救永远得救，或者是说一次线上永远有效这样的说法。大部分误解的人会这样去看，他会说，一个人只要一次决志信主了，那么他就一定会最后会得救。可这种观点还是把焦点放在人的当下的决定，或是说我们当下的信心，而没有把焦点放在耶稣基督所做成的这个工作。可是我们刚刚在一开始讲到说，信心本身是没有功效的。为什么会说信心本身是没有功效？因为我们刚刚有提到说，希伯来书11章1节的那个经文，信是所望之事的实底，是未见之事的确据。有人会把信心的根基建基在我要有信心得救这件事情上，就是我的信心的根基是什么？就是我要有信心我会得救，而不是把根基建立在信心之所以有根基是建基在耶稣基督的救恩。一种是建基在自己的自信上，一种是建基在耶稣基督所做的客观的事情上。所以一种比较偏向主观的，我的信心就是很主观的，我现在很有信心，后来没有信心。所以当我们把焦点定义在信心的时候，常常会阻碍，或者说误解了耶稣基督祭司的这个职分。那第二个是要讲到说，当我们正确认识耶稣基督祭司的这个职分的功效的时候，它会带来的益处是什么？那第一个是讲到得救的确据。为什么我这边会讲到说得救确据？是因为今天我能够有一个把握，真正有一个把握，不是在于一个很主观的事情上，而是在一个很客观的事情上。所谓客观事情，就是耶稣基督的工作，他已经完成了，所以我有把握感。可是如果我把我的得救的确据或得救的把握建基在我有信心这件事情上面的话，那我是建基在一个我个人很主观的感受上。而且当我们在讲我有信心的时候，绝对没有人会比上帝看的还要准，因为上帝看的是从永恒的角度来看你这整个人的信心，而不是看你一个当下好像看起来有信心的信心。所以得救的确据，只有当从改革中的一个角度来认识的时候，这个得救的确据的把握才是一个真实可靠。因为我们看到的是耶稣基督所做成的工作，而不是我们自己的信心或是我当下的一个决定。
那第二个是要讲到信心归属基督的这个角度。那这边有经文我稍微漏给大家，我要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所谓的耶稣基督的救赎。一般我们来看待救赎的时候，你知道和合本圣经有把它翻译成另外一个名词，叫做挽回祭。如果从挽回祭的角度来看，我们再回去看我们要理问答的回答的部分怎么说。基督执行祭祀的职分，在于将自己一次献上，以满足人对神公义的亏欠。接下来是重点是，使我们与神和好，并持续不断为我们代求。我们一般理解是从赎罪祭的角度来看，赎罪祭的角度，我们比较会从一个，就是我今天做错了一件事情，然后耶稣基督为我付上了代价 ，OK， 那这就是赎罪。可是如果我们从挽回祭的角度来看，它要表达的事实上是另外一个层面的意思。耶稣基督的工作不只是要做赎罪，他也是把我们再一次的挽回，从原本一个背逆神的境况去回到一个愿意再亲近神的一个心啊。所以我这边的标题是写到说，挽回祭是要让我们会有一个新的心去归属基督。那经文的话是在罗马书6章19节有提到一个我们原本的旧人的境况跟我们新人的一个境况是怎么样子，是一个从原本是奴役的，是做奴仆的，可是当耶稣基督救赎了我们之后，我们是再一次的可以被他挽回到是做神的奴仆，所以我们有一个心是不再是一个旧人的心，而是有一个新人的心。所以，当我们从耶稣基督的救赎的这个角度来看他的职分的时候，我们事实上一般我们只有一种回应，就是感谢神，就是再一次再说，就是还是感谢神，而不是一种好像是我有一个很有自信的一个把握感。那我觉得改革中的一个标志，它事实上可以很传神的去表达一个罪人，他怎么去回应或感谢基督为我们所成就的那个救赎工作。大家如果手上有院讯的话，可以看到，就是改革中的标志是什么？一只手，然后手上放了一个心脏。那我觉得这个可以表达两层意思，一个是今天我把我的心归属给神，可是还有一个意思就是，今天我有一个新的心，不再是旧人的心，而是有一个耶稣所给我们的一个新的心。可是这个是当我们真正是在定睛在耶稣基督的救赎工作时，而不是定睛在我们好像可以很有信心的这个角度上，才可以真正所看到我们能够所做的一个回应，就是感谢，而我们的感谢的表达方式就是把我们的心献给神。那这个是今天的要理问答。